立法会三读通过2022年雇佣修订条例草案，定明雇员因遵守防疫规例，如隔离令及检疫令等而缺勤，可视作病假日，而且不可以因而被解雇。另外，如果雇员没有提供充分医学理由，拒绝接种疫苗而被解雇，不属于不合理解雇。劳工及福利局局长罗志刚表示，是次修订草案不设追诉期，以免出现劳资双方未能预见和难以处理的情况，造成混乱亦不合理。新民党议员容海恩认为，不设追诉期是平衡和合适的做法，否则可以衍生争议，并不稳妥。自由党主席邵家辉表态支持草案，又赞扬政府现时复检快速测试阳性情报个案，防止有人造假和欺骗雇主取得病假。